同学们好，这节课我们一起来学习管道的维护、检查和维修技能。一般根据工艺流程和生产单元分布的情况，划分区域，明确分工，必须定时、定点、定线进行巡回检查。管路日常维护检查项目包括：防护层、保护层是否完好，管路振动情况、吊卡的紧固情况，钢性支架、弹簧支架的腐蚀与支撑情况，管路之间、管路与相邻构件的摩擦情况，管路接头及阀门填料有无泄漏，阀门操作机构的润滑是否良好，安全阀运行情况是否有其他的缺陷，对日常检查的结果都应做记录，并对异常的情况采取措施及其处理。管路检查除了日常维护检查之外，还需要定期检查。定期检查又分为外部检查、重点检查和全面检查。首先，了解对检查周期的要求，根据最高压力、温度、介质和材质的因素，将工艺管路分为五类。根据管路的技术情况和使用条件，由使用单位自行规定检查周期。所有管路每季度至少进行一次外部检查。一类、二类、三类、六类管路每年至少进行一次重点检查。四类、五类管路每两年至少进行一次重点检查。各类管路每六年至少进行一次全面检查。明确了检查周期后，要怎么进行检查呢？检查方法一般要求为：外部检查在管路运行状况下进行，检查时不拆除保温层，检验管路口件外表有无裂痕、腐蚀、变形等缺陷，管路阀栏有无偏口，紧固件是否齐全，有无松动、腐蚀、倾斜等异常现象，用听声法查明管路内有无异物的撞击声、摩擦声。重点检查的管路一般不拆除保温层，仅在定点侧后部位及重要部位的焊缝拆除保温层，主要对易受冲刷腐蚀部位进行定点侧后，每部位至少要选定三点进行侧后。如果发现没问题，必须扩大检查范围。一类、二类管路的弯头应100%侧后，三路管路的弯头抽检50%，检查焊缝有无裂痕渗漏，检查总管阀门及各支管的第一道阀门的严密性和腐蚀情况，检查铰链管路上的指挥阀、减压阀、压力表、温度计等附件是否正常，输送易燃易爆介质的所有管道每年必须检查一次，防静电接地线、阀栏接触电阻，管路系统对地电阻应符合相关要求，管路上的安全阀每次停工或者每年必须检验一次，爆破片每年必须更换一次。全面检查要对外部检查和重点检查中母材表面的可疑部分应进行磁粉凿塑探伤，焊缝应进行射线或者超声波探伤抽查。一类管路的焊缝抽查20%，二类管路焊缝抽查10%，三类管路焊缝抽查5%。抽查发现超标缺陷，应按原抽查比例加倍检查。如果继续发现超标缺陷，则应对剩余全部的焊缝进行检查。高温及受应力的管路紧逼件，应进行宏观检查和磁粉探伤检查。焊缝抽查应确保抽查到弯头、三通、管路与容器焊接连接处及应力值中工作条件苛刻部分的焊缝。管路经外部检查、重点检查和无损探伤抽查合格后，才能与相连的容器一起做耐压试验。耐压试验的压力要求，当管路操作温度小于200度时，真空管路试验压力为0.2个兆帕，中低压管路试压的压力为工作压力的1.25倍，中低压地下管路试压压力不能小于0.4个兆帕。当管路操作温度大于200度时，试验压力由公式核算下再确定，确认好
试压压力后就可以进行试压。压力试验时应分级缓慢升压，达到试验压力后保持10到20分钟，然后降到最高工作压力进行检查。升压的方法根据工作压力的大小而不同。第一，低压管路，第一次升压至试验压力的 50%， 以后分一次或者两次升压至试验压力。第二，中压管路，第一次升压至试验压力的 50%， 以后每次升压 0.5 到1个兆帕直到试验压力。升压速度以每分钟 0.1 个兆赫为宜，每次升压后停顿5分钟检查泄漏及异常情况，确认无异常后才能够继续升压。压力降到最高工作压力，压力稳定后进行全面的检查，注意检查阀栏、丝扣、阀件、焊缝等处。焊缝在150毫米范围之内使用 0.5 到 1.5 公斤的手锤击打，无损坏、泄漏、冒汗等现象，压力表指示不下降至为合格。在管道检查中会经常发现阀栏泄漏的情况，一般是垫片出现问题，应注意对紧拧紧螺栓，提高压紧力，保证垫圈受力均匀。密封垫线失效则更换垫圈，阀栏密封面不平整则需要重新加工密封面。这节课我们一起学习了管路的维护和检查，课后同学们思考一下，对于糖厂的普通管道试水试压有什么要求。这节课就上到这里，同学们再见。